这里啊。接着来，接着来。啊！我们都没有那个，我现在用那个笔电的。我现在用笔电那件的吗？没有，我没有换。因为家里没人，我就不戴耳机了。真希望我能亲自迎接你。我的力量占据了这里，现在的灵魂已经束缚于主人的意志。开始，开始。岩石蛛王。欢迎来到守卫食人妖谷。是哦，那手机要换。希望我能亲自。你要小心有古汉哦。我的力量占据了这里。仙人的灵魂已经束缚于主人的意志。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逃！你们全部因为阿尔的乱跳，直接全部 ADD 了。你们上面全部人都中了。快走，出副本哦！我在上面等啊，可是那一只跑过来了，我把它吃掉了。再开一场而已，尼玛！安全了吗？还好，我这两个都还没克，我就只是先吃食物而已。小女孩，快逃！
所以我没办法丢鱼子。带走，直接上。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逃！那我才刚看到吧。他们想揍我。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逃！
快逃！不打你打。那我就恐你啊，哼！我是不知足，谁在怕的？可是你刚刚到结束之前，你还在恐惧、欸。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逃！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逃！不能多说吧。我要先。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逃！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逃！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逃！
心。数千年前，一场先贤异变，吵死了！可以不要出现这个对话吗？真的很烦。没有时间，对。哎呀，你们干嘛开呀、啊？我就知道，你真的很邪恶哎！刚好难得我刚刚都把那个火球全部
扣下来，就是为了让他关在里面的时候不要开。嗯，不好意思，我很无知。拜。不用拉在这，可以。你都一直穿，这是会一直穿的啊？那你走路都不看路，对不对？啊！啊三只一起拉，超痛。
心。放心。小翅膀的，结果没给到就死了，烂惨啦！哎，怕没有人可以动这个组，我们控不了场。你只能打，有一个牧师啊，你瞧不起牧师啊？哎，对哦，我都忘记牧师可以控场。那牧师，你看，你不知道你能不能进，人他不能进，刷一个绑一个，就少两只啊。对啊，你绑古汉，你绑古汉。好，等一下哦。有人做了那个流血。哎，昨天好歹我也是开牧师跟你过来奶的。你怎么会这样？没有啊，不习惯，我只是不习惯木系统啊。我所有的东西我都是靠习惯来记的。我只要不常打、不常做的事情，我就不会记得。我不听啊，我不听啊。啊，真是任性啊！怎么会那么任性啊？这么任性，
真的没有错，并没有被拔掉，我没有任性。阿吉知道什么叫任性？我当然知道啊。真的假的？你有玩过？我以前任性到200，拜托。哇塞，没想到你也那么窄啊！我可以多打到武器库吗？打到副手吧，武器好像7而已，然后副手好像5。没有啊，哎、欸。我记得副手的分数比较高。哎、欸，开始依照竞技场分数才能换武器这件事情是70等就开始吗？我从60等玩到70等、80等。嗯？哈哈，鲜血和白骨。干，要帮我打，我刚好放掉那招了。那你不快啊？鲜血和白骨。你贴着他，你贴着王涛叫我们帮你打。哦，我不是忘了吧？救命啊！觉得你会被打到，我帮你找货，把我击掉。我要寻找到目标，不会结束。这场战斗需要技巧，偏偏你们最缺的就是技巧。还有最难。放心。看到，我靠腰，这怎么办？不行，就站往前面就好了。我挡到他就没事。放心。我断了。啊！就算牺牲生命。你们也没办法成功，让开，见证奇迹吧！开错了，不应该开。这可是很痛的。哦，你要帮我打？他妈，怎么那么刚好？操！你继续转。哦，也许自己有两刀可以打，也太烂了。当心，有人的人头要落地了。我需要目标。没有解药。哎呀，太早断了。那刀给法师断掉。来不及了。如果我一开始没有出包，说不定。我只要想到我在那边这样下去，我就会想笑。我一步就上去了，我就看着你一直在那边跳跳跳。到底看着。哈哈哈哈哈！我真的无言了。
没关系，自己的钥匙自己黑。不错呢，等一下要把他打了。而且我发现我换掉两件装备，我 DPS 反而变低了。可能属性不对吧？就像我的术士装备很好，可是。快逃啊，小女孩！快逃！可是如果上你。我也不愿意。哎，圈圈。我帮你站一下，来站住。我对不起你，快把他火起来！没有战斧毒液啊，我要火屁啊！好不好？刚刚就风筝。我打了王两下，然后他就不出来了。快点补土啊！快补啊！不。难起来。他阻成功。我想问阿土是谁？阿土要拯救世界了。我刚刚很认真在想阿土是谁。人家只是换个造型而已，你不要这样忽略他嘛。哎、欸，他这样很好看啊。为什么网没有出来？他要走路，比较大牌。开国神网。这次我对不起你，我刚刚不过就是。我想说，嗯，还行嘛，我输出个王，我打个王两下就不回来了。啊！哦，放了。你在揍我！我都只剩骨头了，瑞邦还是咬我。那不要！他最喜欢骨头。享受大餐吧！哇靠，三只哎、欸！还好。今天是帮忙没事。我要发了！不是瑞邦死了，哥打他才出来吗？没有啦，他是怕输到他就会出来。一定是换杰罗没有走。打不开哦。别人转火都打不赢他，就是因为你没有转火才会打的。追那一只追的要死要活。一分钟，两分钟，哦，金子阵，金子阵也开奖，开奖。哦，
哦，空的，没关系。然后这一集就先到这边。那绷带。